停课不停学，高雄市政府教育局陪伴您一起听故事抗疫去喽。大家好，我是山顶妇幼的佩如老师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故事是好想要一个娃娃。兔子小可一脸惊讶地站在草原中央，哇，好可爱哦！大树桩上放着一个娃娃，一定是有人忘记带回去了。小可好想抱一下看看，嘿嘿嘿嘿，我好像变成妈妈了。小可抱起娃娃，绕着树桩走了一圈，这么一抱，让他有点舍不得把娃娃放回去。我借回去玩一会儿就好了。妈妈，我回来了。小可，你手上怎么有个娃娃呢？啊，这个是我跟人家借回来玩一下的啦。是哦，你已经交到朋友啦，真是太好了。是啊。小可和娃娃一起出门，以前小可都是一个人玩泥巴，今天有娃娃陪着他一起玩。来吧，请享用又甜又好吃的丸子哦，多吃一点吧。以前都是小可一个人骑三轮车，今天有娃娃陪着他。你看，我们到达目的地了，这里是暖暖山坡哦。那天晚上，小可和娃娃一起上床睡觉。晚安，娃娃。原来啊，小可还是没有把娃娃拿回去还。隔天，当小可和娃娃一起玩的时候，妈妈问：小可，娃娃不用拿去还人家吗？小可小小声地回答：我是在草原的树桩上发现这个娃娃的。妈妈一说，小可，请你现在拿回去还，那位朋友一定很急着在找他的娃娃。不要，我才不要。小可一边哭一边跑开了，然后不知不觉地来到了树桩附近，没想到他听见有人在哭。在那里哭的是和小可年纪差不多的猪小妹。我的宝贝，我最宝贝的娃娃，到底跑到哪里去了呢？听见这句话，小可的心痛了一下。过了一会儿，猪小妹哭着离开了，小可紧紧地抱住娃娃。当猪小妹走远后，小可悄悄地把娃娃放到树桩上。小可温柔地摸了摸娃娃的头，再见了。隔天，当小可来到草原上，娃娃已经不见了，树桩上留着一条雪白木素花编成的项链。故事听完了，亲爱的小朋友，听完故事以后，你有什么想法呢？可以跟你亲爱的家人分享哦。欢迎继续点选下一个故事。